你以后要对我好点，在屋里要放轻快点，晓得吧？板户。我为啥要对你好点？我是超背你还打背你呢？你说这话都差巧了，板户。你要晓得，聪明的男人不，他都晓得心疼个人媳妇，把个人媳妇排在家庭第一位。你越是宠他，他都会变得越温柔，晓得吧？这样家庭他才会更加的幸福噻。你要晓得，女人都是水做的，你对她不好，水都会变成饼把你冻上；你对她好，她都会升温加热，变成蒸汽滋润你。只有那种笨男人、愚蠢的男人，才会让媳妇儿受尽了委屈，最后攒够了失望，好走了出球。到时候她也会成为别人中的宝，眼中的宝贝儿。你要晓得，你平时百般都不想待见的媳妇儿，她也是别人眼中的香饽饽。你千万不要不以为她离开了你都活不了了。还有啊，你可以赚的不多。但是你不能懒惰，因为每个人能力是有强有弱，赚的多少了也没得办法强求。我也没指望你年薪上百万，走上人生的巅峰。如果你赚的多的话，我一开始我都不得选择你。你可以赚的不多，但是你不能自私懒惰。你要承担起个人的责任，你不要钱没赚起好多，屋里也没有顾好，一天到晚拽的屋里像个大爷一样，还指手画脚，不照顾小娃子，也不做家务，也不心疼媳妇儿。到最后呢，娘老子寒了心，娃子和媳妇儿受累。娃子在外头吧，还让别人瞧不起，这都是懒惰惹的祸，晓得吧？平时我们要多聊会天，如今你给别人聊个没完没了的，你还不如和个人媳妇好好聊。为啥得我们要结婚呢？不都是遇到有个事情有个人商量吗？平时无聊的时候，两个聊聊天，累事一起吃个饭，啊，如果我们不聊天不沟通，那结婚还有啥意义呢？我跟你说，板户，让女人寒心的从来都不是生活有多么的辛苦，晓得吧？而是那个男的吧，他不回应，无话可说，这种儿媳就像哑巴吃黄连，有苦说不出。你要记得，女人不是赢等级，她的付出和牺牲都是有等力的，而男人的疼爱呢和理解呢，都是他最好的能量的来源，你晓得吧？老常，你说的有道理，我以后会好好的疼你，好好的爱你。哎，我会给你分担家务，好好，你去坐，我去扫，坐。下辈子我一定还要和你成个家。